来一包。喂。啊？蓝色。对，哎，你面头真贵。来3包。来4包。结果看假的，那就是对哦，他是看高度的，他那个2雷神在那边是看高度哦，二雷神在那边是看高度哦，他的喜欢的站的位置。他应该有打，应该是有放动作。没有。是斜人站，我不会站那个位置。有啊。太小了。哦，大龙受放。林小姐有怕按到变瓦郎不？他会打，你不要担心。不怕嘞，他会讲，怪怪啊！他越打越进步，他以前不会打，训练到现在越打越厉害。他会打点，会那个阿咖喱不错。别奇怪，那么对吧？一社长应该很错，然后哇，还有社长很错，社长好啊，是。我现在也是在学，第一次那时候他坏掉哦，我们在打快技，对啊，对，都是坏球。然后以3月有个3年也说，哦，刚才快的，比宝宝，那个球超快，那个高度啊，第一周是不是？
休手，那休手。看后吧。有麦克而已，有麦克而已。第一周就是投出来在前面就喊，上一周就不喊可以旁边，他们不习惯这种。联赛都是已经见高不会抓，但见高不会抓那么紧，他们不会像我们昨天看到。对啊。你转昨天还没超过就不了，不转2或者这样靠车不要大。哎，你这样比较怕不要大，因为可以啦。出来吧，上头。让我抓，这样。我也不会抓你，我会抓就是太低就高的话偶尔会抓得一两，我太高我就会抓不起来。跟你讲说要靠太离谱，跟你讲说要降低一点，要靠太离谱，对，就是稍微警告你一下而已啦。因为有时候他会不习惯，就一开始不习惯，我就会抓得起来。入去我都是入去有。我比较不喜欢让你抓了，其实至少不要让它乱掉。其实3.6很高啊，不要看3.6，2个1.8的，2个1.8叠在一起，那多高？对，够高了。我看这边这边才2米而已，你看，要到那个上面最少才3米，就到那个高度。如果你要再快速，就3米，3.6就行了。哦，我都要跟到3.6啦。无啦，你若要搁提高紧，你就提高有快3米，我上快3米。你也能厚啊？我可能啊。照爱照。还谁的厝呀？知啊，谁这样个自己讲啊？我还谁厝的？谁厝要来顾啊？谁厝？可能那是吧？应该是不保护啊。打那个第2名的，第2名的过来，这边第2名过去，第1名都是原地不动，优势。出场优势，没有优势啊！那个是很碍事。我们去打断你还去跳。什么马术超过去？对啊，这有点困难。哎，其他有没有跳的呢？追啊！他累了，他每一场比赛都要有6次抽打，我是拼的。只有我们打到3个后打，人家都没打到。他都中了，我看到。因为讲出来公爱，因为怕交关是拼的。哎，我爱听人爱的。我这怕公狗呢。我大手人，希望的爱的，喜欢他啦。他如果是搞到你那价格，跟他喜欢，我其他其实嘛有看，再过一下，交通给他说，直接都有。有点点中华口味的。有啦。再发8张啊！拿8张啊！快推啊！今年。
咧拖啊，是爱乌还是爱再调的？你们叫便宜，来，好。你是我多啊，已经便利商店买。因为这个都系我做，我还不拍拍嘅。喂，当做我食。我喜欢加5那个小玉。这是啦，应该是可以啦，伊爱调迄种诶，其他车种到就啦。这个全马这样种，迄种我做。3重我不听拢有。竞争的，我目前啊一样的，我不要接，笑人，笑人。还有啦，这是便利商店那边，电脑一讲然后我爸爸出的。OK，哇，3灯泡。你平安的，你平安咧便利商店。一半啊！花莲啊，体重啊，这什么呀？我体重。顶到极致就柔软了。所以拢嫩皮啊，有一点。对。
在喝茶，哪个有晋级啊？哇，对吧？3哦。
没有啊，里面没有70啊。好像有点低了。下点低了。有。我是高手，我才不让你打。会手你是在你那边，对吧？会手。那个被他汽车，现在的汽车，啊，那现在是6号下，6号下，没有，哎。对。有。哦。站到，赶紧到处理，我们点子。太低了。有了，炸了！啊！这一波，这一波，这一波，不要这样。别管，弄好，弄好，高的看一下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有。评分。对手就是他得6分有4分是在你安全。忘记了拿忘记。来，班长来。好，10棒哦 ，play。去前，去前，去前。
好吧。哎，完了完了，这个全部都被你送回来了。啊，完了完了，感谢外语，完了完了，还失败哦，这没有基本功了。有啊，有在录啊。哎，不错，这个是你们家的多不多？不是。看，521，那边倒了。等一下我们拿边倒。好，5包哦。哦，水啊！厉害厉害！
72再上。还11棒哦。这一次打齐了。打1棒哦。他说你背号几号9分。BP 可以准备啊，我7号都看到 ，OK。足過好地，嗱，我打嚟啦，找邊啊，緊啲。6分嘅時間打嚟，今天那足過，對，今天醬多冰，醬多冰火，冰多醬。大陆高考的球，对，我们因为他们主要都打到断嘛。今年没有玩到，对，顺势认滚了很久，表示你得到国泰世华的第1。你那个球那个滚到树后面。2颗，少2颗。有了。
来一颗。没有那个4级10分的，哦，是哦，只有5级7分的，7分的，没有。没有了吧？没有了。谢谢。还有啊，还有一个的。我们没有10分的，从5级10分开始。那下是联赛的，我们有啦，杯赛还有的 ，OK 好。台湾的 MVP 还有啊，MVP 啊，28。杯赛呢？我们没有了嘛？对啊，那